结局终究可望不可及，感情要休息，流浪要勇气，还想不想你？很久以来都不敢碰触的问题，每一次都出现在起风的夜里，让不很在乎寂寞的我难过的想哭泣。爱都是开始的很美丽，结束的没道理，想想是很可惜，也许应该多陪陪你，应该体谅你。